大家好，我是大飞。今天我们来修一个电动车的充电器啊。这个充电器，你看，这个网友啊寄过来的时候，不知道是有没有上螺丝啊，反正现在是没有螺丝，成这样子。再次提醒大家，在寄修的时候啊，一定要包装好，有螺丝的把螺丝上起来。行了，言归正传，这个充电器什么问题啊？网友说是绿灯不充电。接下来打开看一下，它这个输出端的保险都是烧掉的啊。关于这个保险呢，网友当时联系我的时候，我就跟他沟通了啊。我说你输出端的保险都是烧掉的，那肯定绿灯充不了电。他说，在这个保险没有烧之前，就是绿灯充不了电。这个保险是他不小心弄烧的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把板子拆出来看。这边有两根线掉了啊，这两根线的话，它是接在这个开关上的。它是切换这个快充跟慢充的啊，不要紧，到时候直接给它接上去就行了。好，板子拆出来之后来看结构，二板从这进来，先经过保险 NTC， 然后进整流桥。NTC 旁边继电器作用是当主电工作之后用来短接这 NTC 的，经过整流，这两电容滤波310伏电形成。这是前机的两个开关管。这个呢，它是一块辅电，这是辅电的变压器，这是辅电芯片。这边它有一个是驱动变压器，一个电感。这个芯片呢，就是它的震荡芯片，用的是 TL494，一个运放，后面一个单片机。再来看后面输出的滤波电容，这是它输出端的一个整流管，这是储能电感。那么板子上目前我们看到，除过这个保险烧掉，其他的没啥问题。我们经常所说的电动车充电器绿灯不充电，主要查3个方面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它的输出线。我们先来查一下输出线。弯表打到2极管档位，先测它的输出正极，通的，再测输出负极。也是通的，输出线没问题。再一个呢，就是防反接电路，不过我们看这块板子上好像是没有防反接电路啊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是来查一下它的主电啊，看主电有没有输出电压。在上电之前，还是把它的功率元件来测量一下啊。很多人肯定都说了，那它亮绿灯了，那肯定功率元件没有损坏，并不是这样的啊，就是说。主电的功率元件有损坏的，那它辅电没坏啊。你一通电，辅电工作，那后面指示灯它也是亮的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还是有必要把主电的管子来测量一下。整流桥我们就不测了，直接来测前机的开关管。0.48很正常。再测这个也没问题，测量一下后机的整流管。我去，后机的整流管居然是短路的，那这就验证了输出电压不正常。主电没有输出，那它充电的时候亮绿灯只是辅电工作了，而主电压根就不工作啊！主电的输出都是短路的，那它能工作吗？接下来呢，我们把这里这个管子给它拆掉啊！拆掉之后，先来看一下到底是这个管子坏了，还是板子上引起的短路复明。OK， 后机的整流管拆掉了，用的型号是 HFA30PA60C， 也就是说它是一个30安600伏耐压的一个整流管。拆下之后来复测，果然是它本身损坏了啊！测这边一边损坏，一边是好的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把板子上刺激的尖峰吸收电路来看一下啊，看看除了这个管子烧了之后啊，这个尖峰吸收电路有没有问题？如果有问题的话，你装上管子还会烧。这是刺激尖峰吸收的电阻，我们看这是4个200欧并联，测量一下，4个200欧并联应该是50欧左右吧？49欧，这个没问题，再测这个。也没问题。那它为什么会烧自己的管子呢？兄弟们，我看到这里有一个虚焊的点啊，开裂了。来，用放大镜看一下啊，大家看啊，开裂了，一圈都开裂了啊。这应该就是炸管子的原因。OK， 我们直接把这里给补焊一下。
OK， 这边的变压器我们就补焊好了。接下来呢，把自己整流管这个焊孔给它处理干净，一吸、两吸、三吸 ，OK， 这个焊孔就开了啊。OK， 找一个同型号的管子给它换上啊。在换之前呢，我们还是来测量一下，这样测没问题，这样测也没问题，反向 ，OK。把这个管子给它换上去。好的，这里这个管子我们就换上去了。接下来我们把这里损坏的这个保险给它拆掉啊，来找一个新的保险给它换上。OK， 保险换上之后，我们直接给它通电来试一下啊，看现在有没有输出。来，继续把腕表打到直流电压档位。来测住刺激输出的滤波电容两端，我们直接上电来试一下，看有没有输出。来，3、2、1，上，好像是有输出啊。我现在是上了一下电，直接就撤了啊。我们再来上一下电，上。84.7伏啊，没问题。现在输出电压正常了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就给它带上负载来测试一下啊，看带上负载正不正常。来给它的输出插头上面接上电子负载，接上可调电源。好，我们首先打开可调电源，然后给充电器通强电来通。风扇转了啊，好像也变红灯了。红灯它是在这个板子上面，我们把这个板子稍微给大家这样放下吧，这样也能看见吧。来，再给充电器通强电，通。先是绿灯，然后变红灯了，没问题啊。一切正常，是不是？好，这个充电器我们就成功修复了啊。那么它绿灯不充电的原因是主电压根儿都没工作，它亮绿灯是辅电一直在工作。好了，视频就给大家分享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